夏日避暑胜地，寻找无可取代的好料理。走，跟着我的欧多拜呀，出发去喽！哎，伯伦，那个不是接电话，不是呢。李冠，查路路哟！哦，那边吗？是，这是那什么？哪有什么戏？毛蟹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有戏耶，是这边吗？大哥，大哥。看样子只能收工喽，大哥。哎，有声音哦。哎，你的对。哎，那边有人呢。你是毛蟹哥吗？哎，阿弟，你好，我要按落去。头前要。好。你有看到路吗？这毛蟹盛大哥还真不好找哎，但据说只要到了毛蟹产季啊，也就是八月开始一直到年底，在双溪的大小溪流都可以看见它穿梭其中的踪影哦。哦，大哥，你来找我这个收，哎呦，你来找我这个收在哪里啊？有啦，咱这专门行客拢知影倒位啊有，倒位啊无安尼。安尼哦。嘿嘿嘿。哎，这嘛是你放的吗？哦，这哦，这就是咱暗时啊咧放群啊的。放什么？放昆啊！昆是什么啊？算我暗时啊钓龙鳗呀。哦，龙鳗。嘿，钓龙鳗，嘿啊。你放昆啊？啊，那是你放的吗？这不是这别人放。啊，是这放是安那里啊？这就是跟咱安尼啊，等马仔才来顺啊。啊，伊就提起来就有啊。无哦，啊那钓钓伊只国外在东家水底的。啊，所以今麦还无。啊，今麦无。今麦这时间鳗足够的呀。足济哦。嘿，这个鳗。我那无看。这不当看啦。袂拢，拢暗时在种，敢那夜店哦，暗时在种。啊，你咱做咧掠毛蟹，你是也敢掠有？用灯的啦。啊那灯，我有放一挂钩啊，你来看嘛咧。放钩啊？嘿。啊，因为你啊日时啊嘛无啥当掠。啊，伊这个毛蟹是当伊敢有啥物季节性？有啊，有季节性啊，有落水的时间，有十月到十一月迄个时间，伊会落水落海边的。十月到十月到十一月，嘿，迄个时间拢会落水啊。啊，落水直接落去出来靠呀，啊放人，啊毛蟹竟然在个变做这样。啊，毛蟹会出海哦。哎呀，因为我出来在放人啊，因为你在溪无法度放人啊，啊去放盐水也放人。哦，哎，啊在。你知道毛蟹会出海吗？尝试，真的啊，在尝试哦。我看你是听他讲完之后再回答我吧。真的吗？这一代都这样。这一代，好，那我问你，那出海口那个海叫什么海？那个。就滨海那里啊，是吗？对吧？还有芙蓉出来靠啊，滨海啊，哎呀，嗯，明白哦，有质有量有多文哦。啊，你讲你放陷阱哦，嘿，啊，更个对，哎，来头搞这样来看嘛，这就是啊，啊，这就是吗？嘿，这是咱暗时啊，昨暗顿的啊，日时来收的。你来提我妈的，我你无真少讲，这会使提吗？哎，你提下看。你无真少讲，我唔捌，我无看呢。我无看哦。啊，我是扭下就使吗？扭下就使。当对，看妈的，你那是有哦。哎，有哎，有。啊，够有嘞。哎，有啊，真有。哎呀，啊，螃蟹噶唔是拢秋天才有，啊，你今麦就有啊。今麦有，今麦有是较无较肥。哦，这是很大只啊。哦。哦，两只啊，还小。有呢，有呢，有呢。哦，这个很大呢。哇、哦，有这个厉害哦。两只，两只三斤吗？三斤的。它厉害吼。哎，等。哦，我那有抓到你啊嘿。啊，你看呢？你看，它其实很大哎，而且它很有力耶，它是这样抓这样。夹你。嗯，它试着要夹了。快动。啊，没有，他试着要夹，但还夹不到。喂，刚刚夹到了，快点，我跟你讲，
安尼感觉袂对啊。这算大只吧？这算小只。这还算小只？这些算小只，一大只一只六七两五六两嘞。较大。嗯，较大。你有看过那么大的毛蟹吗？我们每次台北买的都安尼一条寄恁娘。啊，伊小只。啊。咱只呐，等伊落水时间哦。嘿。哦，做大卖。做大卖，十月到十一月的时间。所以10月、11月还是产季嘛？对 对, 對。你像十一月遐来哦，一规个溪边啊、布瓦顶啊，规个爸全部遐囝。布瓦顶。嘿啊，像这布瓦这啊，拢爱要爬倒个，哦，规个全部遐，有够侪，这无。啊，迄个无效啊，迄都爱大只才有法度接，对啊。大只才有法度。会使甲我留啊教安那扛，扛好啊。应该有方向还是什么？毛蟹盛大哥啊，教我们设置的陷阱啊，要放在溪的尾端，靠边用石头压住，也可以放在石头底下的洞穴里。不过最重要的是啊，开口一定要朝下游。至于要放什么吸引它呢？大哥说啊，味道重的饵料是最好的。今天啊，他用的是秋刀鱼。哎呦，没想到毛蟹也爱吃这么重口味呢哦。哦，好像正好要来准备再收第二笼喽。哎，好像也有啊，所以感觉有一只这边哦，还细只哎，哦，还细细只哎，它怎么卡在那边？对，你弄卡呀。哎，你看，它放的真的是秋刀鱼，还有鱼，还有哦，秋刀鱼在这边。啊，这细只来放掉呀。好，放掉，给它加靠五，靠九的糖果加。鸡虾呢？这一般盐收哈。咸酥嘿，哦，咸酥加什么？哦，啊，这是鱼，这什么鱼？这个铁锅。哦，那个一枝香，一枝香哦，一枝香哎，一枝香又是卖蛋糕的。对啊，一枝香哦，这个一枝香哦，这有一条，加了一条的，哦，这里一枝香，哦，叫哦，一条，哎，那个一枝香，还有个角度，就叫一枝香。对对。我们知道毛蟹好像双栖特别多哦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咱叫出来口啊。哦，有出来口。有出海口。对。因为出海口，你刚刚有说它会去外面产卵，然后再回来。对。以为是因为双栖的溪水特别干，其实台湾有很多的溪很干净，像屏林那边啊，这边都很干净。但是唯独这边，因为是有出海口。对。有出来口才有，啊，你若无出来口，毛就更没得。哦。哎，真相大了一个白呢。双溪顾名思义啊，就是由牡丹溪跟平林溪两条溪交汇而得名，加上离出海口啊近，方便毛蟹降海产卵。如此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，难怪双溪的毛蟹产量那么多。大哥说啊，他从小就住在双溪，儿时的玩乐啊就是在溪边玩耍，抓到了溪虾、溪鱼、溪蟹啊，回到了家里就用他自创的料理方式处理。你现在那个锅子里面放了水嘛？哎，对，姜跟蒜。哎，米酒。米酒，嘿，黑醋。哎，哦，过来盐巴的话。你煮饭的，还会煮西巴？还煮西巴，一卡特别甜。你今天一改，今天卡路八卡路不多的呀。哎，这个做法比较少见哈。没有听过。哦，要谁教你？罗拉怎么研究？哦，边做边研究。这个毛蟹也算是台湾哈比较独有的东西哦，因为它其实大小跟大闸蟹差不多。开始太大火了，对对。还要烧到干吗？对对，只要干。卖了30几，它应该烧坏很多锅子。对，一年这样有十公斤。这鼎你若用爸爸鼎袂歹，哦，所以拢一年才用一罐的。现在那个冒出来的那个蒸汽就是那个酒香味，然后一个醋香味。哎呦，锅盖一掀开啊，鲜味扑鼻而来啊！独门干烧的毛蟹啊，可是大哥从小到大的温暖回忆啊，让很多人哦慕名而至的首入菜哦。在当地屹立30多年的老字号，别处啊可是吃不到的。老詹，我这次啊来的真是时候，虽然还不到毛蟹的旺季，但大哥说啊，从现在起毛蟹渐渐肥美，传说中的干烧螃蟹啊好像差不多了哦。哼，唐公公，大如哥，哎，大如哥，他这个好加油，他长啊，哎，
家挥手祝那个整个呛上来，那个最主要是你就放点辣椒了，所以整个呛上来让它胡椒粉干烧之后，整个就呛上来。那你那边没感觉，因为风从那边过了，所以我这边全部中。我这边直立式的柴油烟机啊，这个要算这个煮的话，也要算很准哦，多少水量，多少那个也要看经验哦。不然煮过头也不好啊，煮的不熟，到了弄半天你也救不了。啊，我知道煮熟的最大。哎呀哎呀哎呀！你也会咳嗽哈？对，不是只有我嘛，他也会咳嗽啊。圆圆经常为什么有咳嗽声？这技术后边就是看靠的那部分，对吧？然后把起来再把它塑形，把脚再弯起来。因为咱你做它，它较袂长啊，半底啊会啊，啊有诶啦，最近哦，规个做它无半底啊。你啊，来，哦，野生毛蟹，试试看。哦，这样子的毛蟹做法基本上是没有看过的。对。哦。咱跟它。只有你在做，对，这个时候是公的好还是母的好？这段时间是公的，公的，那我就比较不好意思，我就吃公的哈。哦，有啦，这是有没有？啊，它其实黄有不少呢，不能小看它，好像也。啊，起码它稳定啊，够。嗯。最大月了，你能发吗？八九月就会更好。以前我小时候，我爸爸很爱吃毛蟹，他都会买毛蟹回去，就慢慢这样挑挑挑挑挑挑一碗，然后把它煮成稀饭一起吃。对啊，有啊，卡子。哦，卡子弄安尼嘛，啊，那锅大概放个丁粉安尼，很珍惜的在吃。但毛蟹现在是不是越来越少？嗯，还好吧。还好。是双溪这边还好吧？很多地方都毛蟹越来越少，不是吗？他那个便宜都很好。没有。啊，香鸡锅比较大。它很甜呢。它的那个其实吃螃蟹哦，很多人吃螃蟹的要求不同，有的喜欢肉很多，对不对？像比如说我喜欢吃帝王蟹啦，又喜欢吃柳叶蟹啦、松叶蟹啦，对不对？或蜘蛛蟹啦、长脚蟹，但有些呢就比较偏向小螃蟹，哦，大闸蟹啦、毛蟹啦。你的距离差不多。甜度来说的话，这个比较甜，哦，真的是不一样。啊，它变得高比较多。那个进到里面去啊，对啦，大闸蟹好吃的，但我必须说毛蟹有膏的话，那个毛蟹的膏它在嘴巴里面持续那个香气，要比大闸蟹要来丰富。而且你看，我们这野生的呢，真的是野生的。现在说真的，只要讲到野生或者讲到手工这两个字都很厉害。你这个炒完这外面这个你没有放油嘛，对不对？但它有个油脂香，这就是螃蟹里面的油，对对不对？也来对也造成。对啊，你看，有没有手都是油。然后它外面有放盐，所以你那个在吃这个螃蟹的时候，吃到里面的膏或肉的时候，你那个水去单掉哦，不然点那个咸滴咸滴，很棒。甜成这个样子，嗯，我可以借我舔一下吗？这还有一点呢。我想这就是所谓的笋子回味吧。大哥独门干烧的毛蟹啊，可以扒开啊，鲜美的蟹黄蟹膏啊，通通露出来，油亮油亮的，吃起来又很浓郁，而且又多了一些细腻的味道啊。蟹肉加上干烧的焦香味啊，我告诉你就是过瘾。爱吃蟹的朋友，秋天啊可别忘了来品尝品尝啊。在溪边做菜，这个是不是第一次啊？我们之前好像没有在溪边做过菜。哦，今天要做的，你现在切的这个是阿丹姐他们家的丝瓜啦，待会还会用毛蟹，我们待会会把这个。毛蟹跟姜下去炒，然后再用蟹黄、蟹膏跟蟹壳的那个汤汁来煨这个丝瓜，听起来就好吃。好，现在就是毛蟹了，刚刚已经稍微把它搓动，热热桶不要弄掉，一定要把它扒开来，你没有剥开来哦，你里面的黄炒不到。你看，哇，这个不得了啊！光这个就是它最美味的地方了。切这个原因是让它什么可以透啦，热能可以透进去。哦，好碎哦！但有这个黄，我跟你说，我就吓死了。对很多喜欢螃蟹的人会认为说，把它肢解出来这样可惜，但没有，因为我们必须要煨丝瓜不一样。好，
开始可以来煮。香油，香油，嗯。谁会想到在西边就可以听到这个煮菜的声音，是多过瘾的事情。哦，螃蟹，你要炒到它的螃蟹全部变成红色，哦，这样的意思就是它的那个香气也会完全炒出来，就好像在煮虾汤。虾汤很多人说他自己煮的虾汤会有点腥味，为什么？但是你炒的时候不够，然后你没有炒透的时候，你把水放进去那么一煨，我跟你说，它的那个腥味就出来了。卡巴是变来造，米酒，来大把的把丝瓜放进来。螃蟹本身是有点咸度的，虽然它是淡水蟹，但没关系，我们就先让它焖一下哦，让它把螃蟹的味道给跟丝瓜味道给焖出来。听着潺潺流水声，忙着准备料理，哎呦，都忘了跟大家介绍，这个夏日消暑圣地虎豹潭呐、啊，是因为潭的周围有一座山，山的形状神似虎豹而得名。一边玩水一边野炊啊，后面还有个小瀑布可以欣赏，相当的惬意啊。难怪啊，到了假日啊，这边几乎是大爆满啊。哎呦，眼看我们的毛蟹微丝瓜好像差不多喽，赶快请我们的阿丹姐来品尝品尝这个料理喽。哦，太好吃了，很甜哦，真的好吃，很甜，哦，那个很健康的甜，原味。它甜是丝瓜的甜，跟螃蟹的甜。对对对。哦。那刚先喝一点，要不然太那个太大口。弟弟要吃螃蟹吗？这是你，嗯，太棒了。这是你们家弟弟的小孩，老二。哇，你干嘛？这镜头最棒了啦！好吃。他平常有在吃螃蟹吗？真的哦。看弟弟这样一口接一口啊，吃得津津有味啊！身为厨师的我啊，真是开心。这道料理啊，用的全是今天在双溪取得的当地食材。天气热没食欲啊，煮个丝瓜就吃起来非常舒服。再加上这双溪三宝之一的毛蟹啊，浓郁的蟹黄蟹膏啊，香气结合丝瓜的甜味啊，不管直接吃或是拌饭拌面吃啊，都很过瘾的。